Hello, everybody. Hello, 又和大家见面了。最近天后王菲的出镜率有点高哈，相比往常的神秘，原来王菲私下里还是很可爱的，而且还很有少女心。而且这次王菲和她的大女儿窦靖童还同台了，真是好难得，好想看他们俩一起合唱啊。话说除了唱歌，王菲和窦靖童的穿衣风格也非常有特点。王菲一直是时尚 icon， 窦靖童的个性先锋，今天巴拉就来和大家聊一聊这母女俩的各种私服造型。王菲穿了一件衬衫领长款 T 恤，有一种学院风的感觉，下身搭配老黄色的条纹长裙，亮眼又时尚，王菲总是有一种少女感，非常可爱。窦靖童在一旁却穿得像中世纪大哥，黑色 T 恤搭配深蓝色长款，外搭棕色皮衣，苦到不行，就像妈妈的小保镖，有木有？这次在节目中看到了很多王菲的私服，王菲时尚可以说是影响了很多人，她选的衣服都很有自己的特点。王菲最爱穿的就是她的私人造型师 Titi Kwan 的同名品牌衣服了。这套白色连体裤造型就非常有天后的气场，腰上搭配了一条镂空的黑色宽腰带，让造型更有层次感，搭配的大月球耳环非常特别，成为了一大亮点。虽然王菲已经49岁了，但是私底下还是很有少女心。白色的连衣裙穿上自带仙气，这条连衣裙来自超模吕燕的品牌 Come One， 但是天后的穿法和普通人就是不一样。王菲在短裙下面又搭配了一条白色雪豹长裙，把短裤连衣裙穿得更又有范儿。除了仙女风，穿起中性风造型的王菲也超帅气，薄荷绿的衬衫短袖搭配黑色吸烟裤，腰部还有一个细节的设计很特别，脚上搭配了大头皮靴，领口松松垮垮的系了一根领带，让人忍不住想说一句酷的 bro。 私下里王菲的穿衣风格很简单，基本上都是 T 恤配长裤，白色 T 恤搭配棕色前排叉长裤，脚上搭配一双紫色帆布鞋，青春洋溢的感觉。黑白条纹 T 恤搭配黑色紧身裤，特别的宽肩带包包来自 Loyal， 简约不简单就是王菲了。和妈妈的时尚感不同，窦靖童平时的私服那是相当有个性。窦靖童走的是中性风，纹身超酷的，基本不会穿什么大牌或是时尚单品，经常就是全身 All Black。而且窦靖童很喜欢在腰上带一个搪瓷杯，这个穿法罢了也是看不太懂。黑色 T 恤搭配牛仔裤和运动鞋，再配色道明寺同款凤梨头，完全的假小子。彩色扎染上衣搭配黑色背带裤，还会玩一衣多穿，把背带解开。话说这个时尚穿法一般人可不敢尝试，罢了见过窦靖童穿过最后个性的一次，其实是他参加选美活动的时候，这件绿色的软鞋纹编织上衣售价3万多，窦靖童拿它搭配了一双旧旧的 Vans， 再配上板寸头，说不出好看不好看，只是非常个性。王菲是天后，大家不免拿高标准看她的两个孩子。很多人觉得窦靖童太有个性，但是百拉觉得穿什么怎么做都是自己的选择，自己喜欢就好，不用在乎太多。你们觉得呢？你们觉得王菲和窦靖童怎么样？评论告诉巴拉吧。